根据梅花易数推断，世界现今为止发生的所有事情，大到王朝的更替，小到你每次呼吸、每次眨眼，它都会在129600年后重新再现。这就说明在129600年后，你还是会穿着同样的衣服，带着同样的思绪，再看文中也剪辑的梅花易数的短视频，也许还会点开合集，看合集里的第一个视频。但是我们要说起梅花易数，它真的有那么准吗？当年邵雍和好友在梅林闲逛，发现了一幕很有意思。他看见2只小麻雀在树枝上打架，叽叽喳喳的。突然2只鸟都摔在了地上。精通占卜的邵雍认为这件事情肯定是有寓意的，所以邵雍根据发生的时间，再加上梅花易数的算法，这就起了一卦。起完之后，他就对着同行人说，明天晚上会有一个女子来到梅林树上采摘梅花，但是看园子的老者会把她这个女子当成小偷，一声吆喝，女子受到了惊吓，从树上摔落，她的腿也会摔断。众人听了以后都非常的怀疑，觉得邵雍是不是在胡说八道呢？于是当天晚上就有几个人好信的蹲在了梅林旁边的矮丛中，等了好久都没有看到这个女子前来，而刚要走的时候，远处还真的来一个女子。这个女子爬上去刚要摘花，看园子的老者就发现了，一声吆喝，女子受到了惊吓，跌下了树，并且大腿骨也真的摔断了。从此以后，邵雍的名望就越来越大。梅花易数它到底有多么神奇呢？我们接着上集。后来邵雍在洛阳隐居的时候，就靠摆摊算命看喜事为生，他只看有缘人。有一天小摊上就来了一个商人，这个商人在临行前就想算上一卦，图个心理安慰，但是邵雍却拒绝了给这个商人算卦，并且还自掏腰包给商人钱。这个商人心里想我找你算卦，你不给我算还给我钱。后来就有周围的人上来说你这命不长了，算命都是给活着的人算的，没有命了还怎么算？商人一听这双腿就发软了，他直接跪在了邵雍的前面，说大师你就救我一命吧。邵雍上前搀扶，递给了商人一张纸条，写出了几个字，然后和这个商人说，你先不要看，等你出城再打开看，然后就按照我说的做，定能化险为夷。后来商人就急忙的出了城，打开了纸条，上面写到什么字呢？让你进你不进，让你上你不上，不让你上你偏上，让你洗你不洗，让你睡外面你睡里面，一抖谷子3升米。商人也没有看明白这是什么意思，只能继续赶路了。他快走到洛阳邙山的时候，赶上下大雨了。商人看到了一个山洞，里面避雨的人就喊他快进来避雨。商人就想起了纸条上面的第一句话，让你进你不进。正在他犹豫不决的时候山洞突然就崩塌了，里面的人都被压在了下面。商人就马上往黄河的渡口走去，到渡口的时候，即将开船的船长也朝商人喊道，快上船，这趟船马上就要开走了。着急赶路的商人在即将踏上船的前一秒，又突然想到纸条的内容，让你上你不上。在慌乱之下商人只能随便上了一条船，但是这个船家说这条船已经被包下了，不能载你了。这时候商人想到纸条里的第3句话，不让你上你偏上。于是商人就死皮赖脸，又加钱又磨叽，后来上了这条船。后来才知道，刚才那条船已经被狂风掀翻了，掉入河中的人都被冲走了。这时候商人已经对邵雍是深信不疑。经历了千辛万苦的商人终于回到了家，但是商人发现妻子的脸上并没有惊喜，反而是惊慌失措。妻子端出了一盆水让商人洗漱，商人想到纸上的话，让你洗你不洗，于是商人趁着妻子不在，偷偷将水倒掉了。结果水在地上蒸发出了很多泡沫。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商人趁妻子睡着了，偷偷爬到了床里。他起来以后发现外侧的妻子竟然被人给杀害了。之后商人根据邵雍所写的最后一句，以后抓到了凶手。邻居康基说他和自己的妻子有染，想悄悄地杀了他。一斗谷子3升米，剩下的不就是7分的康吗？这就是梅花易数的作者邵雍的故事。梅花易数它是一个非常神秘的术数，它是以数学为基础的医学，而且还结合了相学进行占卜的。据说学会了它，随时都可以进行占卜，随时都可以起卦。就连我们现在也有很多人都会梅花易数，但是能达到邵雍那个程度，别说现在了，早就可能没有。逻辑学竟然在联合国的教科文组织规定的7大基础学科，它排名第2，仅次于数学。但凡一个中国人都没有想到，我们从来都没有接触过逻辑学，竟然在国际它这么重要。其实在这的背后就隐藏着很大的黑暗，所以这个视频大家一定要听完。为什么美国人随便拿出一个都是演讲的高手？我说的演讲他不是准备稿子再背上几天，然后通过这个大纲再即兴发挥的演讲，
而是没有任何的准备的条件下即兴发挥，这就是美国人的长处。而这种能力能在东方出现的概率是非常低的，不是因为谁更聪明，而是教育设定而导致的结果。因为逻辑学在欧美是小学5年级必修课之一，而在东方几乎没有人接触过，根本不在我们的教育之内。下面呢，我举几个例子，是逻辑学小学内容的几个观点。第一个呀，我可以偷你的东西，但是你不能追我，如果你要是追我，我受伤了，那你就要承担责任。第二个，我可以卖假货，但是你不能打假，如果你打假就是在恶意敲诈。第三个，有人摔倒了，但是你不能去扶，如果你扶了，那就是你装。第四个，我可以打你，但是你不能还手，你要是还手的话，那就是互殴。第五个，房子可以烂尾，但是房贷你还必须还，不还你就是老赖。第六个，我可以拖欠你的工资，但是你不能到处举报，如果举报你就是恶意讨薪。第七个，专家可以胡说八道，但是你不可以，如果你说那就是造谣。第八个，社会有很多问题，但是你不能指出来，如果你指出来，那就是负能量。其实这就是逻辑学的小学生的内容，别说我们小孩子了，就连成人也不一定知道如何面对这些问题给出的逻辑性的解答。几乎10个至少有5个都是两眼一黑一头雾水。然而这些才是人家小学生的内容，没有挑太难的说。所以逻辑学它如果不重要，它不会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给列为第2。但是为什么我们的教育没有逻辑学科呢？也有人给出了这几点的理由。首先它不符合我们的社会情况。如果大面积普及逻辑学，那么无疑是让普通的老百姓更加聪明了。因为语言的思路它来自于头脑的清晰，如果遇到问题都会解决，还能有理有据的说出来，无疑是给很多部门造成了麻烦，尤其是也不符合我们的法律。其次呢，是教育的目的不同。我们可以看到美国的教育和我们的教育它确实存在着很大的不同，而这根本的原因就是在于教育的目的是培养全面战略型人才呢，还是培养听话的996呢？最后有富人和明星他们为什么都喜欢移民去大洋彼岸，而不是去俄罗斯和伊朗呢？有句话说的很有道理，我们可以怀疑富人的人品，但是我们不能怀疑他们的选择。玩信息差的认知普通人和明星富人真的不是对手。我说这句话是不接受任何反驳的，所以明智的人一定要学逻辑学，尤其是孩子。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它的选择是错不了的。1分钟漫画逻辑学这本书它作为逻辑学的入门教材，虽然是漫画版，但是它不只是针对孩子，还包括成年人。如果刚才举那8个例子，如果你遇到这样的情况下，你都感觉很难逻辑性的说出来思路，这本书你真的是应该好好看了。当我们遇到不讲理的人和事，常常都是感到沮丧和无力，明明知道对方是错的，但是又说不清楚对方的问题是在哪里，那就是缺少逻辑思维了。说白了，思路不够清晰，大脑一片浆糊。因为这门学科在我们的教育体系之下几乎属于空白的，就是因为它空白，大多数的人都没有学过。如果你的认知到这儿了，觉得我说的还有点道理，那你一定会给自己或者是家里的孩子收藏一本《实现弯道超车》。